啊，是吧？是是，你就去做交通哦。你天不来了，因为最主要的是到家最主要的是因为平安时哦，对啊对啊。因为那边的道路不好走，家因为车摇摇碰碰哦，山路所以顶的山路。啊，所以呢，你当然，来嘛，真辛苦了吼。啊，而且也感谢吼，感谢咱各位这桩虽然讲，咱今日这桩不是污染啦吼，啊，愈以为污染啦，啊，咱这桩当中为咱做公德啦吼，来做善事吼。啊，所以在这个当中，我嘛代表自家吼，啊，再次感谢吼，感谢咱各位辛苦。啊，咱已经到等了，到咱的厝。啊，最后啦吼，祝福咱各位大家身体啦吼，大家会当健康啦吼，一切会当顺心。那德国人的一切吼，加油，加油，咱德国人吼，好，谢谢各位哈。可能，他们以前的，他们肯定属于，他们是的，他们告诉土地。学过了，他们就